看一下哦。好，喂喂。喂，哎哎，喂喂喂喂，Hello，喂喂，我好，怎么用啊？喂，哎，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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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喂，我要怎么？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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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喂喂喂。喂喂喂，喂，晚安，你好，say 哦。喂喂喂喂喂喂，喂，喂，no，やっぱじゃな。야这样子吗？拜托，要有声音。我最啦啦的爱你。不能，这里买特效。
手。怎么啦？一个嘛，一个嘴巴一个嘛，跟老公抱抱，我要公主抱抱，跳起来的抱抱，转圈圈的抱抱。来时超帅，超帅啊！我不行耶，杀杀！哇！啊，没办法。好啦，不要一直叫，不要一直叫。刚冒火箭正在等候，准备航向宇宙，去寻找那甜蜜的梦。再有几秒，快出发，别停留。浪漫火箭正在等候，我们来自不同星球。
等我一下，我想我今天想要就是试验一下这个东西，等我一下。晚安，我想试试看这个，我有点不想放弃它。你们这样是听得到声音的吗？听得到吗？你们这样是听得到声音的吗？有声音？有声音？没有音乐。哈，不行欸，要怎么样可以让它？为什么没有音乐？不行欸，我想要它可以用。是哪一个环节出了问题？我真的很想要它可以用。好难哦，要怎么呢？반갑습니다好难哦，我想要可以让你们听得到这个欸，是我太久没用它坏掉，还是线坏掉，还是什么东西坏掉？但我听得到啊，我听得到里面的声音欸。好难哦，没办法吗？那这个是什么？你们还是没声音吗？我看一下哦。这样呢？音乐，音乐声。这样没有音乐声。我要怎么样可以知道是哪一个线？没有，我想用声卡，因为我有设备，但是我不知道是哪一个地方有问题。要不然的话，我花钱买这些好浪费哦。我想知道是哪一个东西出了问题。但是我想要啊，因为要有声卡，我的麦克风才能用。我的麦克风是电容麦，我想要用麦克风，就要用声卡。看起来蛮高级的，声卡吗？还是麦克风？
以前用过啊，但以前是好的，我不知道为什么现在不能用，是太久没用所以不能用了，还是是什么地方？怎么用呢？我今天真的很想要研究出来耶，是哪一个环节出了问题呢？今天要来研究这个，我不行哎，我真的很想要。为什么我这边听都好好的，你们听不到？是哪个地方出错了？你们听得到音乐吗？这样听得到音乐吗？没有，为什么？怎么用的？这样的话一般是哪里出了问题？因为我的耳机是有声音的，我的耳机这样是有声音的，你们这样听得到吗？它是有声音的、喔、你要去按摩了？哪种按摩？这是为什么？为什么？我想要它可以用啊！我们去年在台湾自己找的，到现在是我们最喜欢的节目组合。为什么？为什么？怎么样？是哪个环节出错了呢？听不到音乐，对不对？这样听不到音乐。如果你们有音乐，没有，我现在插这一条，你们就听不到了，对不对？这样就没音乐了。如果没音乐的话，那我今天可以救我？怎么救我？那我今天可以自己制造音乐。484没音乐，484。但是我今天。我其实这件衣服是高中买的，但我没穿过它，我第一次拿出来穿。我今天拿出来的时候，翻到了一个已经泛黄的，它已经泛黄到我觉得很可怕欸。它这边这一圈都黄黄的。
对，然后我就想说，我记得我以前有很多陶笛，但是我以前好像都丢掉了。然后这个好像它是塑胶的，感觉比较就是可以撑比较久。然后我好像丢在衣柜的某个角落。我想说啊，这边还这样哎，这样是坏掉的吗？它这个是坏掉还是那个啊？这个是什么？那叫什么？它被那个了，侵蚀了。为什么会有歌曲？我可以来吹啊。你说这个吗？这个到底要怎么样让它可以播？我真的很想要，可以让大家听到。你看这耳机里面有音乐，但你们听不到他们。怎么样可以？就是为什么这个问题出在哪里？怎么办？我真的很想要可以，就是是电脑的问题。这样就没有了。没事，说不定可能哪个时机点，它就会可以有音乐了。在此之前，我可以带来一些歌曲。你们型号什么型号？你说电脑的型号还是声卡的型号？怎么放？就是你们去看其他主播的直播间长什么样子，就是差不多那个样子。因为这个这样的话，你知道带上声卡的音乐就会比较环绕式音响的感觉。谢谢鱼子伟，今天很漂亮，谢谢。你们有想听什么简单的歌吗？而且我发现陶笛是不是很简单啊？买声卡了吗？这个是很久以前就有的，但是它我不知道是太久没用它还是怎么样坏掉了。这个是很久以前就一直有的东西，我应该已经我至少两年没用了。简单爱，好耳熟哦，这是什么歌？简单爱，然后 我自己在这边耳机的音乐听得很清楚耶，谢谢博晨。他在播饼干，听得到吗？简单爱怎么他的旋律是什么啊？我想简单爱哦，那我自己听。简单爱是哪一首啊？也在烦恼同样的问题。前阵子吗？他也要用这个吗？可是我不知道欸，为什么正常不会这样？而且我是开着的啊。这样嘞？这样？这样呢？这样有吗？这样没有。哈。啊！我这边超大声欸，啊！听得到吗？我这边还有 vocal 欸，好可怕哦！我要啊啊！你们听不出，你们听不到这里的音乐，有点小声。你们听得到音乐？音乐？你是说我耳机里传来的音乐，还是这里面的音乐？
我觉得是我放太大声露出来的。哎呦，真的很想 让你们听一下这个声音哎。下一，我不会简单哎。哦，等等的外婆家，一起，这不怎么吹？他的音乐是什么？他的旋律是啥？哈，好大声哦！算了，我不插了。我可以给哪一些专业的人，他们可以研究的出来吗？他们研究的出来，这个是哪个地方出问题吗？要不然我真的很想要用我的麦克风。晚安。我想就这样牵着你的手不放开。怎么唱？为什么他的音不一样？我想就这样牵着你的手不放开。有欸有欸有欸，等一下哦，我知道了。我觉得它有点派气派气的，而且我的口红变得这样子了。晚上好，哈，好难哦。我觉得 这首歌有点难耶，我可以，我们来一个简单一点的好不好？ Okay. 有没有简单一点的歌？漏风吗？我在想是不是这个边在漏风啊？它被磨坏的感觉，这个是它在漏风吗？还是是我的手在漏风？可以摸一下。他在漏风吗？没有按好吗？其实蛮好玩的，我觉得。啊哈，这首歌，我们来一个儿歌，儿歌感觉比较简单。儿歌，儿歌。这是哪一首？虫儿飞，那些年，那些年感觉好像很难欸。这个啦，这个感觉比较简单。用泡泡水，我家没有泡泡水，泡泡水要怎么弄？你说把它吹出来吗？但我在想，我的口水会从这里流出来是正常的吗？他刚刚好像有一种、啊、这个这首歌很简单，你们应该可以猜得出来吧，就是我看一下哦。这个猜得出来吗？
好，反正就是这样，应该听得出来吧？听得出来吧？我应该没有那么糟糕吧？而且我在想这个要怎么清，这样清吗？如果他想要清那个口水的话，之前直笛是压的那个。手是什么？好难哦！还有哪一首啊？有点好玩哎，可以哦。叫什么？为什么？为什么他的谱怪怪？啊，这个。这个，谱有点神奇，有没有比较点歌会加动作吗？加什么动作？要加什么动作？我需要加什么动作啊？这个啊，这首好像比较有难度一点，我看一下哦。不是，要唱了，要唱了，五六七走。明显的，怎么办？觉得它越高的声音越难听哎，算了，我不想吹，我觉得有点可怕，算了，就这样吧。为什么要在我吹的时候发红包？哎、欸，我抢到嘞、欸，谢谢，谢谢，那是红影吗？谢谢，我要跟你们炫耀，今天这是我换的特效，但它的有效期限是15天。我原本想说要凑到6000多。可以有1年的有效期限，但我很怕说我会用到腻，而且我应该也不会那么长播，所以呢，我就想说15天应该可以换一下，但它的 CP 值不太高。我原本想要换美少女战士的，但因为我今天弄包包头，所以呢，我想说我这样就有3颗包，像包租婆，我就换了一个这个。怎么办？我真的很想要连这个音乐，为什么他不让我连 ？Why？ 包包头好看，那他也不是真的包包头，我是用夹子这样夹的。
我想就这样牵着你的手不放开。啊，你们这样听不到。有吗？音乐？没有。是哪个地方出了问题？听你唱，你说清唱吗？我要这样戴着耳机，那戴耳机唱歌反而会更难听吗？其实像做主播或是干嘛，用这种声卡，因为他们很大声，就是大声到，而且他们的麦克风声音有时候就是会影响到。我不知道欸，就是会影响到自己的声音，然后你就会一直听不到自己真实的声音，之后就会越唱越难听。通常，对，你可能麦克风里出现的声音跟你的那个本身唱歌的调不太一样，然后你拿掉麦之后，会发现你的声音其实唱的跟杀鸡一样。我之前有一阵子很常用这种东西，然后有一次不小心就是唱一唱，就默默的把那个耳机拿下来，发现自己唱的好可怕，我想说天哪，我在唱什么，完全听不出我在唱什么，但是在这个耳机里传出来的声音是好听的，可能是因为有音乐当那个导唱的关系，也可能，我不知道，或是我用的方式没有用对。待一边就好了，怎么办？我真的想要。还是其实是手机问题。我下次如果换手机呢？这个是太那个了，太颜控了吧？长得好看，唱什么都可以。今天很美，谢谢。我今天是扑卡，怎么办？我要怎么样可以救他？这样有音乐了吗？这样有音乐吗？这样有音乐吗？就是我刚刚听到咔一声。我不行欸，怎么用？不用说明书，我知道的。这样子嘞。的时候，我都有把普拿藤的这桶加强锭和吉利这样子嘞，这种乳胶放在相机包里面。我们这次活动都蛮激烈，孩子们三个都要挑时差的问题。有麦克风的声音吗？有音乐？我成功了吗？我成功了！但我这样不能充电欸，我这样会不会？因为我麦克风开很大，因为我就是好。青绿的秋千花，被风弄转淡，冰山描绘的牡丹，一米中长，蓝蓝藤香透过窗，心事墨了然。最绚烂是你突兵卫别自藏，你嫣然的一笑如含苞待放。
这是我心心念念的 My， 谢谢雨木木，太恐怖了，可以提早下班吗？半小时，好棒哦，好棒哦，天哪，我太伟大了，所以现在就是，那我手机会不会关机呀？大家就会没电，看起来很高级。嗯，没错，我可是买过很多次声卡跟麦克风的女人。今日目标达成，我要给你们玩。PP 应该还没有人会用这个吧？你们听过这个吗？这样会太大声吗？我这样就不用离太近，不要假笑，我们不要假笑。我竟然不是第一个吗？但是我很久之前就有了，好烦哦，讨厌。不喜欢罐头声，我很喜欢，我很喜欢。这个，等一下，我很喜欢这个，很大声吗？嗯，喂喂，这样嘞，这样也很大声。Hello， 欢迎光临。但是，我之前花钱买的东西就是要用到。是吧，他都已经积灰尘了，大家你们看一下，就是他身边很多灰尘，我今天把他们搬出来的时候，我那个灰尘擦了很多次，用这个会更乱来，不会啦，他应该不会撑很久，因为呢我这样，因为我是因为同时充电才不能用的话，我的手机应该很快就会没电了。那可以点什么歌？大家有想要听什么歌吗？好棒哦 ！Perfect。很常在看其他成员直播吗？很常啊。我记得我原本要干嘛的？防喷，我好像丢掉了，因为我不喜欢那个，但是我留了这个当我的防尘套，它真的很有用，因为它现在都是灰尘在上面，所以我不会套着它。发了不少红包，但我都丢礼物丢出去了，丢礼物丢出去了。那个会挡住你的脸，他吗？他吗？用这个会把事情忘掉，这个是在我的计划里，要把它用好。单曲 ，TP 有伴奏对不对？我来。
伴奏歌，伴奏歌，伴奏。有什么有伴奏？为什么我一查 TP 就全部都是可以做你女友吗？麦克风上线，记忆上线。你们真的？真的会有那样的时候？找线索，像电影镜头，憧憬的学长忽然挡住了我。小鸭依然知道我名字叫什么，我被偷偷打听过。但他再不能够比你的加油，他说完转身就走。你俩真的都没有变。马上一顿下气后。我觉得我不应该再唱这首哎，我觉得这样有点太过分了一点。下次吧，下次有机会的话，我觉得这一首不能拿来当。揭晓谜底，这样对你们太好了一点，太好了一点。太好了，看一下哦。许下心愿，勇往直前，因为一旦撇开脸，就会察觉早满溢不舍的泪。眺望远方，目光坚决，咬紧牙关不妥协。出发吧，我不顾一切。好像唱太高了。自从与你相遇，是不是你在一起？青春岁月的日记，写满了反抗叛逆，旅途中的秘密，最最重要。因为我今天很开心。他可以用了。那快乐美好的多难忘，但却不会永远无止境的闪亮，依照过去捆绑。许下心愿，勇往直前，至少最后一眼，让我说着甩微笑说再见。即将踏进新的世界，我虽然有一些已经不准谁退却，曾走过的蔓延。但是大家都要拿着麦克风唱歌，这样就很习惯这样。这有口白吗？口白哟，柠檬的年纪啊。哇哇哇哇哇哇！我真的很喜欢这一首歌。某次坠入恋情，被他伤透的夜里，像孩子胡言乱语，墙上就见闹脾气，痛快骂个彻底，任性的打。什么口白？这里有什么口白？什么口白？给我温柔的什么东西？那挫折苦涩的多荒唐，但却不会永远无止境的滚烫，叫我更加倔强。口白名就是
输了才要想的。没有，什么时候有心情进足球白这一群 ？Yes。好叫想起。我记得我好像有个什么东西。说再见，即将踏进新的世界，特别一点的。别点的吗？我找到一个特别的，想听吗？想听吗？这首歌超特别的。音乐之父，超特别。那我平时这种耳机呢，一般这边可以讲话。那时候没有盛行无线的，我都这样戴，就可以这样子讲话。温暖的太阳，安静的晴朗，洒落在教室的窗户旁。让春天的时光所剩无几的流淌，无聊的课堂，不经意张望，突然发现你们的模样。制服上透露大人的倔强，就要朝各自的未来起航，为了那说好的远方，乘彩虹的翅膀，将从背后绽放逆风翱翔。当樱花灿烂，谁能用力牵着彼此的手，推开崭新世界的门，亲自探索，紧握执着，勇敢承诺，让眼神闪烁。因为你们是要听特别的。升温的电话，赌气敲的家，每次难过你都在场，那烦闷的日常，竟然也念不忘。快乐的疯狂，像不透的伤，翻越这一路跌跌撞撞，才明白怎么闯，你总是陪伴身旁。毕业照片里微笑的刹那，目送关于青春的过往，剩几件没泛黄，写满离别的话，仔细封藏。当泪像走廊，着彼此的手，从脸颊缓缓飘落，祝福一般深刻的感动，太漂亮望灿烂天空，细胞了暖和，拥抱辽阔，大步的走，太脏了，慢慢松开彼此的手，回忆曾经的所有，全是那么美妙而温柔，到答应要一起前往终点。眼神多闪烁。我可以告诉你们一个有趣的事情，就是毕业生毕业那天，我们不是要表演樱花瓣，但因为
三四期没有学过樱花瓣，然后那时候我的歌词，因为我觉得第一段歌词比较好记，第二我们是第二段才进去，就是第二段的时候要唱，但是我的歌词会记错，然后我就看着安安，那时候我就说，如果我们在表演当天唱错歌词，会不会很出戏？他就说有点出戏。因为我就一直觉得，因为我的歌词会一直唱错，那时候好像哪一句啊？当泪像花瓣飞舞梦里，牵着彼此的手，就是这种一小段一小段都会有一点地方唱错，结果有唱错吗？我忘记了，但是好像有跳错。这不是第一首要练的歌吗？四期第一首要练的歌好像是手牵手，然后三期第一首练的歌是好想做你，也可以做你女友吗？都是公演的歌，我们第一首学的都是公演的歌。可以做你女友吗？是三期的第一首，就是那时候还没有选出人要签的时候。那个来。我的夜晚，就是、那时候是还在甄选期间学的，然后呢，四期的好像是手牵手，我没记错的话。谢谢罕吉。接下来这首歌哎，但它没有原音档。I love you。这首是三期第二首学的歌，就像太阳光芒燃烧着爆米花，跳动的音符在热舞不散场，想到你的脸庞和你说过的话，就足够让我的心也爱发芽，用尽所有的言语都难以表达，因为你让心念都闪亮。 I love you， 爱你就 I love you， 每一次遇见不同的心跳声拉近我们距离，我想这是恋爱的阶段。但是我们是学短板，好想见到你是第三首吗？好想见到你好像进来前没学，我偷看一下，我有记录，当时进来前学了哪些，但我确定第一首是女友，在那时候还没有进最后一轮的时候有学。谢谢吼吼。有好想见到你，好想见到你，什么时候学的？哈，我们学了三首，
分九十，好想见到你哦。我之前进来前只听过这一首，所以我很喜欢这一首。那时候进来前，这应该是代表这一团的歌了吧？就是不知道的大家都应该听过这首《恋爱巧克力》比较红吗？但我不知道。我只知道这个，就是你总是会听过那个 I want you, I need you, I love you。 你让幸福都暖洋洋，你让幸福都暖洋洋。打造满分满星，就靠双肌萃精华加弹簧霜免费领试。你说闪亮吗？那时候因为三期进来的时候，好像三期很少，除了燕子以外好像就是没有其他人一开始就了解这个团，然后大家就是我们那时候一起练习之类的时候，大家都没听过，就是只有闪亮是大家都听过的，其他没有人听过。这首歌也很可爱，谢谢虎虎，哇哦，金唱片，三刀流，什么东西？好可爱，谢谢。
阿西，阿西嘞？卡住了，我卡住了吗？都公开过了吗？哎、欸，的确都还习惯吗？我卡卡还是你卡卡？有？怎么有？好可惜哦，没跳过这首。打在军心上，被愿望养不少。我第一次看这首歌，我觉得很像在看舞台剧。哎，我知道我今天要干嘛了，你们演员要猜。手牵手 UNI 曲，我跳哪一首歌吗？我跳哪一首？我一直很想要想说，想看你们赌哎、欸，你们愿意要你们想要赌吗？就是可能输的人要请赢的人喝饮料，或是输的请赢的下一次公演的票一起买。要不我有人想要拍吗？因为我是赌神，你要跟我赌，可是我不能，我们两个不能互请饮料。公演票，对啊，就可能赌11月公演。天十月、11月公演，或是请饮料，我就是想看谁会猜对而已。有人要猜，那你们猜猜看吗？因为我也不能猜对，也不能干嘛。我很好奇谁会猜到哎、欸。不能喝啊，所以我只能看你们赌啊。但我想要看你们赌，有人爱赌的吗？斑马，有小马吗？小马，小马是怎么样？看看。啊，小马是什么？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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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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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鱼钢琴，鱼钢琴，还有什么？还有什么歌？可以。妮维雅全新升级，亮白嫩肤乳液。卡姆果精华。小马还想要，还要想。五天速效，我可以演戏啊，就每个都在演。极致发光。不爽。妮维雅 Number One 美白专家。哇，这上面怎么会有光？ Magic， 有人要猜猜看吗？哈哈，
Hello， 你可以换个头贴了，就是我今天挺漂亮的，你可以换今天的样子。我打给你，我好想好想你，每天起床的第一件事情就是好想好想你，无论晴天还是下雨都好想好想你，每次当我一说我好想你，你都不相信，人家总爱问我有没有想你，我不懂得甜言蜜语，所以只说好想你，反正说来说去都只想让你开心，好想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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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真的真的好想你，不是假的假的好想你，好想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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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够力够力好想你，真的西北西北好想你好想你。西北西北到底是什么意思啊？西北西北听起来好像在骂人。我可以，我给你三秒钟截图好不好？可以好看一点吗？马匹什么？马雪岭零后。一阵听你的，而给你好的，数到三。上上，好大声哦！我的声卡可以用了，但是我不能边充电。谢谢洛克的告白气球。撒浪嘿哟，那么悲伤。打开你的爱情手册，就在此刻，为你唱了专属情歌，要记得。有什么歌啊？我不想唱。Hello， 안녕하세요，저는이리스입니다。나는여자가에도안다그래그래서참있으니好像前几天有滑到一首歌，好忘了。谢谢宝。又有 TV 功夫，我想试试看呢，我很认真想试试看。而且我之前有算过命，他说我适合有许多小孩子的工作，他们说我很有小朋友缘，就是小朋友只要看到我就是目光会移不开我，所以他们就说我很适合去从事亲子类的工作，因为现在他们讲得很直接，他们就说因为现在小朋友喜欢什么父母就会愿意花钱啊，我很受小朋友欢迎，所以小朋友喜欢我，他们的父母就会花钱在我身上。那时候那个算命的老师是这样说的，超好笑，他讲得很直接。但是我觉得他讲的也没错。笑容笑得多甜蜜，不一定要又有肉菜啊，可以当助教啊，可以当陪玩，小朋友的陪玩。好像花儿开在春风里，在哪里，在哪里见过你，你的笑容这样熟悉，我
我记得昨天听了什么歌，看一下有没有搜寻记录。感觉就是我今天也挺 beauty。我好像没。山迪那边，海迪那边，有一群蓝精灵。我有魅力，像云朵。不行哎，我要听原唱。今天去哪？今天去看医生。就这样，看完医生就来直播了。今天原本要上学，但我请假去看医生。像云端可以连播。山那边不知道。海里面真实的我。应该走向那边，比较没那么多台，但是还是偶尔会有，因为我爱吃甜又爱吃辣。风来临，是蹲下，我在半腿坐着，人到底靠什么来定义丑恶？抓不到他的地址。神啊，你在哪？神啊，我害怕。海洋也带不走。尽头到底有没有？人的问题啊，我录音或是表演都会一直卡卡。先收拾你的房间，别再辗转反侧，等会儿阳光会照在你的旁边。没洗的别再攒着，换个新的发型，买个好看的包，要越焦虑心情忐忑，就去养只爱你的猫。不是不如你，也许你并没为了自己的赛道走，真的很美丽。我不会唱，自己的外貌丑。或许你像我一样很胖，生活让你感到卑贱。那么当你听到这首歌的时候，选择你能不能吞咽？也许现在很难过，也许正躺在被窝，也许你现在很迷茫，正在酒吧里坐着，也许你在工作，就是、留了两个，一个当今天的早餐。也许你在山脚下会情不自禁地哼出这首歌。像云端。山那边，海里面，真实的你，在你怎么选择？山那。我害怕海洋带走哀愁，就像带走每条河流。
好难哦。雀巢柠檬茶，茶香浓郁，好喝到爆。雀巢都没有什么歌单，所以都是听到好听的才会留意一下。可以升级哦，我要你看穿我不是傻了我，你说你爱我才会这样对我，不用再骗了，我已经投降了，为何不放过，只会去星期日，放过下个月见。晚上好呀。Foodomo 统一集团全新外送平台，万种商品超优惠，首购输入女神好开心，现折100元。Foodomo。Gogoro 母子无印良品联名第二弹，规格够安全，移动够省力。
谢谢，好好。不要。有没有人要点歌啊？我真的很想要，就是趁机用一下它，趁它还没完全坏掉之前。有什么歌啊？这个。好大声哦，好可怕哦。完整吹完一整首，好难哦！啊，刚刚关掉了。还有什么歌啊？不会，这个是什么？我看一下哦。啊？为什么他的歌词跟我？我就是风。我不会，我只会那个我最爱的都都龙都歌的节奏是什么啊？怎么办？我只会一段一段哎，真糟糕。等一下，这首呢？这首歌好像也不是很熟哎。这一首吗？你们听过这一首吗？我吹的应该是对的，但是我好像也不是很熟这首歌哎。哎，为什么你知道？为什么你会知道这一首？这首歌我是听过吗？3212333，我不能不看谱哎。不行，我需要。为什么哎呦？这是谁？谢谢红衣，你怎么回来了？你不是真真吗？谢谢你，这个嘞，哈，小蝴蝶的儿歌什么时候变那么复杂了？哇，是两只蝴蝶，两只蝴蝶是什么啊？两只蝴蝶是什么？为什么没听过这一种？两只蝴蝶。
细菌和异味会藏在织物中。日本风贝清，每天喷一喷，99.9%除菌，强力消臭，可以难洗之物一喷清新。要认真抢红包。日本第一风贝清。跟我吹的完全不一样哎、欸，这不是儿歌哎、欸，我以为它是儿歌哎、欸。想起来了。还好老哦。
以啊，我现在很适合唱。我很喜欢这一部哎、欸，我很喜欢这一部。我这一部哭了好多次。원준아원준아나너한테안보내아我推荐大家看一个实境节目，我觉得超好看的，我刚看完。我那天不是说我很想去睡觉，但我早上刚喝咖啡，所以睡不着。然后我结果我没有复习五十音，我去追剧了，因为他那天好像就是更新吗？还是魔鬼的计谋？魔鬼的计谋超好看，然后我现在为什么我好究極のエンドコンテンツ幸せの黒い鳥プラネット内でまことしやかに語られる都市伝説どのデータベースにも記載がなく誰もがその存在には懐疑的だった認識が一変したのは公式がとうとう発表したからだその賞金は3億3億おお。魔鬼的计谋，然后我现在在追的另外一部实境是《寒星地带》，因为它在迪士尼，所以我只能用电脑看。魔鬼的计谋超好看的耶，我真的好想，但是我不能去那种节目，我只能看。我去那种节目，应该第一关就会被淘汰了，我应该没办法撑到最后。以我的。小脑袋瓜，魔鬼的计谋。有一次拿它的时候，发现怎么有一块砖脱落，我以为这种壳很耐摔，但是我没摔过它。我没有摔过我的电脑。
小时候的梦我知道，不让萤火虫带着你逃跑，想见那个要永远的依靠，回家吧，回到最初的美好。这角度好怪哦，就像我说的，追不到的梦想换个梦不就得了，为自己的人生鲜艳上色，先把爱涂上喜欢的颜色，笑一个吧，功成名就不是目的，让自己快乐快乐，这才叫做意义。童年的纸飞机现在终于飞回我手里，所谓的那快乐只加载的你，这蜻蜓追到累了，都在睡过被蜜蜂也叮到怕了，谁在偷笑呢，我靠他都走人，吹着风唱着歌睡着了，午后吉他在虫鸣中更清脆，阳光洒在路上就不怕心碎，珍惜一切就算没有拥有。还记得你说家是唯一的城堡，随着稻香河流继续奔跑，微微笑，小时候的梦我知道，小时候的梦我知道，带着你逃跑，想见的歌谣永远的依靠，回家吧，回到最初的美好。谢谢猫金鱼的告白气球。你是不是想听告白气球？告白气球这个礼物的由来应该就是这首歌吧，对吧？生理期不一样的干爽是好自在一体卫生棉，不一样的黑洞吸收，蹲蹲蹲蹲，哎，有不一样的超吸爽一体卫生棉全新上市。哦，这是我的罐头语。蹲蹲。安的咖啡，哎，谢谢吼吼。留下唇印的嘴，哦，甜玫瑰，名字写作谁？告白气球，风吹打对街，微笑在天上飞。我是不是不能，就是在我直播的时候传图片？只要香榭的落叶。营造浪漫的约会，不害怕对耶，我的药还没喝完。亲爱的，爱上你从那天起，甜蜜的很轻易。亲爱的，别任性，你的眼睛我刚没关。泡钉是不是能用热水泡啊？有一种塑胶味。酸酸的，就是我有一个就是喉咙的化痰的发泡钉。但我今天没有冷水，所以我用热水装发泡锭。但它变酸酸的，那这样是不是不能喝啊？它的整个变味了，好恶心哦！哎，它很像，我不知道，很像喝完吗？还是要倒掉啊？它有一种。会食物中毒的味道。Oh my god！ 别任性，你的眼睛在说我愿意。亲爱的，爱上你。真的很恶心，这味道。日记飘香水的记忆，一整天的梦境全都。
杯子，我有洗呀、啊。我前几天才洗杯子。味道真的有点挥之不去。期待今晚的大餐呢。哦，对。感冒来乱，精彩时刻被打断。你为什么每次要问这个问题都像在骂脏话？不要乱骂脏话。嘿嘿。是否有很多问号？为什么别人在那看漫画，你就在学画画，对着钢琴说话？别人在玩游戏，我却靠在墙壁 build A B C。一台大大的飞机，全得到一台九九录音机。为什么要听妈妈的话？你换成一个数，你换另外一个数字，好像也没比较好。好像也没有比较好听哎。不让你看见温暖的事不在他心里面，有空就多握握他的手，把手牵着一起梦游。别让他受伤。180分钟，好像比较好听哎，听起来。还是听妈妈的话吧，晚点再恋爱吧。我知道你未来的路，但妈比我更清楚。只能写东写西，妈妈用功读书，用功读书怎么会从嘴巴说出？不像你，所以叫你用功读书。妈妈送给你的毛衣，你要好好的收着，因为记得的不是我，那聊是对的。周润发，就一个一个，这是我爸爸。手牵手是不是没有公开的、啊？除了手牵手之外。我想要换歌。好了，你还是。不要讲那么多话了。啊，谢谢吼吼。多说多错。现在是没什么人在抢红包的意思吗？太棒了吧。我按到什么了？我的心想唱首歌给你听，歌词是如此的甜蜜，可是我害羞，我没有勇气对你说一句我爱你。为什么你还是而言不语？发掉了。难道你不懂我的心？不管你用什么方式表明，我会对你说我愿意。有没有人想点歌？点什么？千言万语里只有一句话能够让我们相偎相依。我爱你，你是我的主力，愿意。哎，是回回耶，好久不见。最甜的情歌，最甜的情歌，情歌。愿意
变成你的主音台，幸福的每一天。情歌，最甜的情歌。为什么我一直想到屋顶？屋，可是屋顶好像不甜哎。最甜的情歌，最甜的，有了有了有了，我找到了我找到了，周杰伦蜗牛什么？这个全新 Cortex 好棉裤，这首歌奢柔蚕丝，无细保护，挺甜的，也是情歌。前卫时尚，即刻超展开。很甜的情歌是吗？我这里有，这算情歌吗？噔噔噔噔，每一次从爱里离开，就像是心被切一块，切一块。下次再也不敢放大爱，谁知道诸葛才一百，桥段都还没唱出来，就突然你的出现爆破了悲哀。难道我有初恋了？不可能，我有初恋了。哎，怎么跳了？可是真的初恋了，这一种我又真的初恋了，我爱你，你爱我，好高，再也找不到地方，就像是第一次，一起飞着爱情的自由。我爱你，你爱我，我们太高了。有一次初恋了，就算想谁在乎我？太高了，太高了！这首歌好高哦，可怕，有点害怕。我之前唱就这么高吗？我爱你。再也找不到借口，第一次一起飞着爱情的自由。我爱你，你爱我，为什么那么高？你好像那个
我就是 Queen Ka， 你想成为 Queen Ka 吗？谁在乎啊？为什么那么高？我之前唱那么高吗？为什么我之前唱得上去？不行耶。这首歌有女版的吗？女生版本的，女生版本的，还行，那来一首《恋爱 ING》。这声音有点像。轻快的歌曲，给大家安排一首讲话来出场的最后一首歌。要见到爆肝也没关系，陪你逛街有网呢比的 Queen 卡，要感谢你让我重生整个 ORC， 让我重新也是 LOVE。 野菜打一下 LOVE， 恋爱 ING Happy ING， 心情就像是坐上一台反射器，恋爱 ING 改变 ING， 改变了黄昏黎明，有你都心跳到不行。你是空气，但是寒暖胜过了空气。你是阳光，但是却能照进黄夜里。也能助周围保留生命，你就是维他命 LOVE。 恋爱 ING Happy ING， 心情就像是坐上一台反射器，恋爱 ING 改变 ING， 改变了黄昏黎明，有你都心跳到不行。那他应该不算甜的歌，甜的歌，甜的歌，还行，慢来，无厘头的歌，无厘头。我今天很不适合哎。好难解冰的苹果有力，看不懂怎么才能觉得热，突然又太浓。好的占位置又坏的一代冲过，哪一扇门可以让我多一动？没借口，什么都不想做，顺便想讲的话，想讲的话都没有。风雪的太油，该变得太重。我看我，我带我去做噩梦。怎么了？想得常常头痛。我做梦做梦可以脱离这宇宙。关上门，没有人找得到我。我飞走，我的月球，做一个好门铁饼的苹果，用力看不懂怎么。又太疯，好的占位置又坏的一代冲破，哪一扇门可以让我躲一躲？谁把任意门借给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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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人长大后什么都要错过，明明不太好受，天天还想承受。若害怕分手牵着手，工作越来越多越来越重才成功。明明冬天水果夏天依然有，自然不自然不了太多，一个破一个洞，世上不断闯空，换牛引力好像苹果。换牛引力但是好像又没有很熟悉的歌。万有引力，方苏蓉的歌都很甜。
下课铃已经约好在操场等你，夏天真的是闷得可以，带你吃吃草莓冰淇淋。如果你有一点坏心情，我为你的消防员舞曲，听到这首轻松的旋律，好像吃了夹心巧克力。当我偷偷看你，当我偷偷的想着你，像是什么的问题，我们的爱情是丘比特安排的游戏，白雪月下老人他傻傻分不清，你说靠在我的肩膀有心点答应，说不清又不像是梦境，我们的爱情是两颗星星眯着眼睛，还是命中注定我们会在一起。牛顿说过有种东西叫好呀，谢谢一封超超能人。太甜了，我们可以这个也是甜的，这个好像以前我很喜欢吗？街道的那个风铃被风吹得咚咚叮叮，就像我要追的星，迎面而来的就是你、yeah、你完美无度最新，勾勒修长的身形，带着樱花的香气，恨不得贴近。哦，对面那个男孩正步步走来，让我怎么能够不期待？是心动呀，早到眼神躲不掉，想吃就想要逃跑，我与你就好像彗星与地球正在相撞，在这漫天粉色的季节，除了樱花和爱情，还有心动的你。它太高了，最近好高哦，为什么？我最近的声音，我昨天唱歌挺好的，早知道是不是应该改昨天播。转角遇见咖啡厅，遇见我心动的你，檐下摇曳的风铃，叮咚叮咚，哪里呀、啊？叮咚。对面那个男孩正缓缓走来，让我怎么能够不期待？哪里有叮咚叮咚？是心动啊，糟糕，眼神躲不掉，我害羞低头逃跑，我与你就好像彗星与地球正在相撞，在这漫天粉色的季节，除了樱花和爱情，还有心动的你。行哎，我要换一首一些不太正常的歌。嘿嘿，嘿嘿。谢谢浪客的掌声鼓励。我昨天唱歌真的很好，我昨天声音觉得挺好的。哥哥们在高岗上，兴奋的在播种。妹妹随着小溪流，记忆像跳水洞，在盼呐，在盼呐，为情郎在等候，想一想，为祖国怎么一去就不回头。哥哥晒得红彤彤，汗水流在胸口。妹妹吟唱山谷中，今年又大丰收，一箩箩，一口接着一口，笑嘻嘻，拍拍手，站在嬉闹的花丛中。今天我没有男朋友。男神那帅哥呀，请
柔，请拜拜你的头。希望我公演那天的刘海是好的。爱人怎么不回家？电话都打不通。妹妹我的口 solo 到底还要等多久？思念徘徊在门后，泪水往心里流。哎呦，回头痛，你别走，爱你爱你爱你 more。今天我没有男朋友，男生啊帅哥呀，请举手。今天我没有男朋友，现在小鲜肉，请拍拍你的头。我很喜欢她哎，她很漂亮。Hello， 我们现在在过年，男神，帅哥，天才，鲜肉，男神，帅哥，天才，鲜肉，快点来点点头。今天我没有男朋友。帅哥呀，请举手。今天我没有男朋友，现在小鲜肉，请拍拍你的头。有一首比较甜的歌，这首歌很甜。听说神话都不休，鬼话都不休，讲话要分轻重。听了真话太刺痛，假话太轻松，你懂不懂？既然能放手一搏，努力这么久不能出糗，用傻傻的劲别回头，他们说这样会成功，说好你他和我，要紧别放手，请不要退后，不要 say no， 勇敢的 Let's go， 我们要一起加油，但不要一起滑溜，手牵手往前走，风潮轰隆隆，呼啸啸啸，我们要一起加油，扬起头，举起拳头，肩并肩，大步走，走到了关口，要一起成功才罢休。手牵手往前冲，火车轰隆隆，呼啸啸啸，我们要一起加油，扬起头，举起拳头，肩并肩，大步走，走到了关口，要一起成功才罢休。年了哦，好久哦，一起加油，还没七年前，14岁而已。一起加油。
健达缤纷乐，哇，酥酥脆脆，绵绵滑滑，丝滑的牛奶巧克力，酥脆微化，含香浓真果内馅。哇，好久以前的歌了，7年了，时间过好快哦，有点害怕哎、欸，啊。不骂你会爆炸，新年你要学会说话，新年就要嘻嘻哈哈，大人小人好人坏人都别怕，别把心情搞坏，放开你的胸怀，别让烦恼阻碍，快乐在你口袋，脑袋一起跟着我来，大舌头的朋友跟我一起跳，恭喜你恭喜你，发呀发大财，恭喜你恭喜你，祝你财源滚过来，恭喜你恭喜你，祝你小狗都张开，祝你万事如意，健健康康，恭喜发大财，不能生气乱叫骂，不骂你会爆炸，新年你要学会说话，问你爸爸妈妈，新年就要嘻嘻哈哈，嘻嘻你的门牙，好人坏人都别怕，别把心情搞坏，放开你的胸怀，快乐在你口袋，一起跟着我来，打个头的朋友跟我一起跳，恭喜你恭喜你，祝你发呀发大财，恭喜你恭喜你，祝你财源滚过来，恭喜你恭喜你，祝你小狗都张开，祝你万事如意，健健康康，恭喜发大财，晚上好呀，我也很想出这种女团，但是我觉得我们的团体形象应该不太符合，但如果有可以尝试的话，我很愿意，好好玩哦，恭喜你恭喜你，祝你财源滚过来，祝你小狗都张开，祝你万事如意，健健康康，恭喜发大财，发呀发大财，没有携手什么意思，恭喜发大财，某个人最讨厌什么表情符号，戴的那个一颗，我在思考那个戴的那一颗眼镜，我们是阿妹阿妹，全世界注意注意，走跳跳跳跳跳，一起只要摇摇摇摇，无敌的阿妹阿妹，跟着我 dancing dancing， 勇猛追追追追追，从不说 no no， 我不做你的粉色芭比，也不当你的 hello kitty， 我长得其实有点 choppy， 但是我却说我真的那么的开心，我在的地方就会想你，让你 S M T 歌像 party。无论你到底来自哪里，你牢牢记住我的名。我叫娃娃音，唱得乱，走音跳，滑板扭，大家对手听。王祖传递出这天不快，叮当当，叮当心。啊，我不喜欢这个。我不走你的粉色 party， 也
也不当个 Hello Kitty， 我装的只是有点 chubby， 有时我就舒服的那么的开心，我在的地方就会 sunny， 让你 enter 媒体看像 party， 无论你到底来自哪里，请你老清楚我的秘密。Let's go party， 一起 shake shake 撞墙壁 ，I'm an away， Let's go party， 要 lolly lolly lolly， I'm an away， Let's go party， 一起 shake shake 撞墙壁 ，I'm an away， Let's go party。我超级想要组这种神奇的团。虽然不一定会红，但就是很好玩。注意注意，跳跳跳跳跳，呀呀呀呀呀，阿妹阿妹。追追追追追，都不说 no no。阿柔不是燕子的饭吗？追追追追追，都不说 no no。因为我们自己人会讲啊，就是特别关注自己的人会聊到。因为他是燕子粉吗？不是吗？他不是很喜欢燕子。很烦的狗，摇摇尾巴，想去走走，你总是狗，嘟嘟的抖，也不跟不到爱吃鲜肉。你就是狗，欠揍的狗，爱乱便便，然后装萌。你就是狗，张开大口，只要衣服破洞，你转身走。吃饱 go go， 请不要乱走乱走 no no， 摇摇尾巴的点点头，新的一年这样过，吃饭是假，睡睡了睡觉，醒来就吃肉肉。啊？汪汪汪 ！go go go。我真的好喜欢他们团，我觉得是
制作人很厉害。准备好了吗？你可以睁开你的眼睛了。网红吗？女朋友为什么平安夜你说你在外国，你明明就有女朋友，为什么情人节要送我巧克力糖果？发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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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到底战斗几道路，到底切切外国狗，你不值得拥有，好高哦。明白你最后，你明明就有女朋友，为什么要买名牌包包送给我？你明明就有女朋友，为什么每次都要带我没人的地方走？发疯，女朋友为什么手机里我名字叫安东，你明明就有女朋友，为什么每次接电话就一堆小动作？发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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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个选秀节目到出道后的每一张歌曲我都有听，我真的好喜欢小明四哦，他真的好厉害。散发你的费洛蒙，掌声都为你抱走，踮起脚尖锁目抬头挺胸，别把时间当作衰退的借口，别让惯性的定律困住自由。 Sexy baby show me how you move your body， 抬起头举起双手，谁把我占为己有，谁把我当作玩偶，女生都害怕寂寞，在反复陷入爱情魔中挣脱，涂上了浓妆艳抹，把脑袋全都放空，把我吻给我 I love you no more。 我也很喜欢何念子，她超正的 I love you no more， 身材又好好。一起往前走，别停
也让你的狼狗到处嘶吼跳动，但把你的费洛蒙值得为你暴走，你脚尖凶你抬头挺胸，别把时间当作衰退的借口，别让温馨的定律关注自由。 Sexy baby show me how you move your body， 抬起头举起双手，谁说爱我爱爱爱爱爱我，谁把我占为己有，谁把我当作玩偶，女生都害怕寂寞才反复陷入爱上了浓妆艳抹，把脑袋全都翻红，把我还给我 I love you no more。 你的身材扰乱我的神经，需要酒精来提升我的勇气，然后对你一步一步靠近，你的暗算引起你的注意，不停止摇晃我的动脉，不停止膨胀，是顶点嚷嚷，退出帝王，不去挑战，不敢来投降。好棒啊！女生都害怕寂寞，再反复陷入爱情魔咒，沉默上了浓妆艳抹，把脑袋全都放空，把我还给我爱慕，谁把我当为己有，谁把我当作玩偶，女生都害怕寂寞，中式古典有什么歌？逆着风，逆着钟，背着你，背着我，回的天，回的梦。冷的雨，冷的手，不想哭，不想说，不想走，不想回头，让我疯，让我痛，让我泪流。是你不要我，是你不爱我，从不了解我，是我，你不能。替我丢掉我，松开手，还给我自由。坚持着伤口，沦落到世界尽头。应该有开叉吧？逆着风，逆着钟，背着你，背着我，飞的天，回的梦，冷的雨，冷的手，不想哭。不想说，不想走，不想回头。艺林的《草花枝》，让我痛，让我泪流。是你不要我，是你不爱我，从不了解我，失落。好高哦！你不能恨我，我已经沉默坠落。请你放弃我，松开手。还给我自由，坚持着伤口，沦落到世界尽头。你不要我，你不要我，你不要我，你不要我。太多的誓言，诺言都会变拖延。抱歉，当你不停止的选择相信，就不要选择埋怨。面对社会的冷眼，就是感觉孤立无援，内心
心有无数个绝望，只剩愤怒、自恋和讨厌。请不要纠缠我，请快点放弃我。我没有任何理由能够对你反驳。有谁能看穿在我走过你这个无底的漩涡，抓紧我的手，走走走走走走。我们一起走。从不了解我，失落你不能怪我，你不能恨我，我已经承诺坠落，请你放弃我，松开手，还给我自由。舔舐着伤口，沦落到世界尽头。这首歌我也好喜欢，但也是很看运气上不上得上去。有啦，你要中式吗？它也算古典吧，它应该很久以前的歌，它也是很中式，那就决定是它了。Kinoyama, I love you. 明治 Kinoko no Yama. This is your DJ Jerry Remix.还有歌词吗？哎，他哎。吧，好像没有。保养得很好的大姐会吗？就是如果大家有陌生人进来的话会吗？会不会被误会？看起来就是像保养很好的大姐。我会不会被问成美魔女？一二三四跳舞的 tempo，摇着头儿，摇着头儿的 tempo， 马起归来，马起归来，哎，更有啊的闪闪，我的情绪火热，做个浪蝶狂风，青春应该不要再留白，虚度这青春不会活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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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红头姐姐快一起摇，黑头妹妹快一起摇。摇到天荒地老，我还剩35%，34%了。红桃姐姐来一起摇，黑桃妹妹快一起摇，摇到天昏地暗，咱来下港游。谢谢史考特，哎，恭喜升级啊！这个也很中式啊，中式古典。中式古典应该这首也算，它算古典吗？十古典物。啊？自然课本没教。这个呢？这个这个。不想花时间。这个我不知道会不会唱。麻烦。宝丽镜，口腔护具，清洁定。首歌 Let me see see、oh, 晚安呀，诶，是阿柔耶，刚刚有人提到你。
谢谢于自伟的缘分相互。啊！哦，我没 K 是这一首哦。我想说怎么那么耳熟？我没 K，是他有，我一直以为我。他什么时候开始？原来他就是我妹 K， 不丢丢不丢丢。一抬头，来到眉飞色舞的场合，混合他的冲动，他的寂寞，不计较后果。听过吗？理由一百万个有漏洞。怪说婆说又最赤裸，怎么唱？爱不爱我，理不理我，关系这结果。我，我要结果，中间不必停留。你说我要一转头再来过，男的女的都不要再等候，自由自由，现在就要自由。你没听过这首，竟然吗？竟然没听过，那你听过我没 K 吗？好，你那正常。这首歌很老哎、欸。我没 K。review 怎么跳怎么跳，我没 K， 我没 K。是非对错已太多，来到眉飞色舞的场合，混合他的冲动，他的寂寞，不计较后果。理由一百万个有漏洞，怪说破以后最赤裸。事后爱不爱我，理不理我，关系这结果。哈，你说我要结果，中间不必停留。你说我要一转头再来过，男的女的都不要再等候，自由自由，我现在 Jersey 自由。说我要，这个年代还有什么歌啊？我现在有自由，我现在有自由，我现在有自由。我现在有自由。是什么？啊，还有什么歌？哦吼，刚刚讲了什么东西呢？哦哦，我刚错过了什么什么？哎，你们可以学他们跳哎，好赞！啊，他是台语哦。金钩感工。哦咦哦咦。这不是台语，这是什么粤语吗？这是粤语吗？哦咦哦咦。不行哎。要用高高能能的的运动，有些大意浓，心事梦话的感动，只有一千秒钟。你今夜跟我吻过，都送你最好。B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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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 有你最好，有你最好。啊，矮，好，肥，好。飞虫
粤语都不会讲的粤语怎么讲？有泪在吼吼，感觉很丑哎，可以不要截图吗？有泪在吼，讲死讲，衰错，哦。你也太多 ，Everybody 是空，你背我背，哎呀 ，Oh yeah, Oh yeah，Let's go。感觉这人头，是我的中，流流浪，你背我背，哎呀 ，Oh yeah, Oh yeah。哔哔哔哔哔，噔噔噔，哔哔哔哔哔。叫芒果，芒果，好难哦，好难哦，不行，我不行，我不行了，这是，我不行，好难哦，好可怕哦，怎么那么可怕？太难了。玲玲之歌，我听到芒果。事情发生的太突然，我不能详细说出整个经过。以前都是听说，我想想看什么时候轮到我。全世界的女生都这样，情愿做人替代你好，连生命都不要。前一分钟我什么都不知道，突然被你点到，听见危险讯号，噜噜啦啦，噜噜啦啦，喵喵喵，我想叫叫叫，整个世界只听到我的心在跳，小狗汪汪叫，忘记你已经走掉，周围出现好多的气泡，里面写着我的感觉就是喵喵喵。哎 ，sorry。不需要去打听你的过去，究竟叫过去。我觉得小晴应该会疯掉哎，我在旁边讲粤语，她应该会傻眼。你讲乜嘢？全世界的女生都这样，就像爱情一样安安静静，一切都接受。从来都不知道，突然被你点到，配件危险讯号。我想叫叫叫，心在跳。你有好事都乱拿破，不好意思。你讲嘢嘢乜嘢？谢谢娃哈哈，多谢多谢你，多谢你，多谢你。太难了，我有很喜欢的一首粤语歌，但是我只会唱中文版。我想叫叫叫，全世界都停在我的心在跳，但是我不敢唱，因为我这首歌一个好好听的歌，我唱原版就会弄坏它。但我很喜欢这首歌，超爱。你爱人温着拥抱爱人，人世为多，但是怕受人。你爱受过，对对出现温暖温暖人，你笑得难超感，你的爱别。
夜里，在乎在泪，在花瓣成地，小花花瓣成地，哦哦。你在我弄在春天有谁有天下给手他有他的有黑你就算要完本跟到中山要完本高一个人压力跟狗的黑文总会在真给某人要完本高一个人要完本下一个人一个结局的个人我真的没有办法好难哦我买嘢，买嘢。未来能不计重任，在地球上最强的这些人，都爱与你有谊。你，我不行啊，我唱首歌都唱中文版。你在拨弄着穿线游戏。跟他结束，他与他在一起。你修山要完登登到中山，要完登到一个人。给你看个外气温，用围在真给某人。登到一个山，要完登到一个人。一生温感一生要有完结局的旅程。这世界爱情，哦。好温暖，就为爱情破除的女神气势。他问他，他问他，问他，问他，女孩个神，你无太真高兴。他个他，他问他，他问他，仔听温暖的女神，到底你这啥心？你做神，要完本等到众生，要完本靠一个人。做一起运，总会带准几某人。我身有万病，只一个人。你常问今日神，真要问几许的旅行能？好难哦。你话他很好听，什么语言？我也不知道什么语言，好可怕。你问他，他问他。我唱这首歌没有唱过原版，因为我只会中文版。双击萃精华，我可以唱中文版。抗氧化力更胜维他命 C， 逆袭领试用。要问他，问他，问他在手，最坏过程。轻松掌握。你我他真够狠。唱英文版，英文版应该唱的比粤语还要好。粤语唱成粤语。对某追啊，对某追。热吻却用不爱。我可以补救一下我的形象吗？粤语不是我的母语。却用不爱人，练习为了，但是怕受人。你爱路过，却只去见我。为什么中文都唱不好？等一下哦。你爱路过，去索取见闻。陌路人变得别有分好感，你热爱别离，奈何在离，紫梅花瓣掀起，娇花粉遍地。哦，你在拨弄着穿线游戏，跟他结束，他与他在一起。你小心，一吻便颠倒众生，一吻便救一个人，给你针灸的体温，总会再捐给某人。一吻变痛一个心，一吻变就一个人，一寸温感一寸金，一秒继续的旅行。但是我觉得他没有唱粤语就没有那个 feel， 他粤语比较有 feel。哎呀，我爱着我，一个人在地球上用力的亲吻，你那习惯散不给众人。在地球上会等你几世人，你热爱别离，在河在里，紫花瓣掀起，娇花粉遍地。哦哦，你在拨弄着穿线游戏，跟他结束，他与他在一起。你小心，一吻便颠倒众生，
一吻变就一个人，给你拯救的体温，总会再整给某人。一吻变痛一颗心，一吻变杀一个人，一寸混蛋一寸金，一秒崎岖的旅行。你为何你曾惊醒这塑胶的爱情，飘飘的旅程，沿战铺垫盖地好本领，这吊诡的爱情，我中的旅程。别了他，他吻他，他吻他，吻他，吻他，延续快过程。你和他真，你和他，你和他真够黑。他问他，他问他在亲吻继续这旅程。到底你最啥心？你小心，一吻便颠倒众生，一吻便救一个人，给你拯救的体温，总会再捐给某人。一吻便掏一颗心，一吻杀一个人，一寸混蛋一寸金，一秒崎岖的旅行。他吻他吻他吻他，也许快过程，真够狠。他吻他，他吻他吻他吻他，也许快过程。好跳过，但是我觉得中文太平淡了，但是粤语我又不会唱，真的很烦哎。每次我喜欢的歌我都不会唱。안녕하세요반갑습니다所以歌词在哪他给了一个连结但没有歌词想念几个世纪才是刻骨铭心若能回到任何时期都想把你抱进处理的小偷流离让人生也苏醒失去你的风景像座废墟像失落的谜能否一场奇迹一线生机能不能又再一次相遇唱难难想见你只想见你哎呦我只想见你我穿越了要跟他合音吗时间线里人海里相遇用尽了逻辑心机对你爱情最难解的谜会不会你也和我一样但太高放不上去好难哦我不行哎要不要简单一点简单一点的歌简单一点我们找简单的歌唱就好这些是机器人吗为什么那么多神奇的人进来为什么那么多神奇的人机器人吗微笑的是你的样子那么认真单纯的女孩让我不禁的心疼街头那盏路灯像在笑我愚笨就是同时很多人进来但我都没看过很像机器人而且现在没有红包知道我的心中有一魂一魂你究竟爱我有几分我不想到爱上你只需一瞬暧昧的气氛啊不用等你开口先说我爱你在那之后想念你说我愿意你不必问你也不必等这刻就值得爱到永恒我该如何让你明白我爱你在那之后你点头说我愿意想照顾你想守护着你这刻只想把你抱紧
谢没有名字的人。当当啦，好痒哦，今天一直被蚊子叮。我剩20%，快没电了。他刚提示我快没电了，我的荧幕变暗了。你们会变卡吗？谢谢翁德利。不用等你开口先说我爱你，在那之前想对你说我愿意。你不必问，你也不必等，这颗幼稚的爱都永恒。我该如何让你明白我爱你，在那之后你点头说我愿意。想照顾你，想守护着你，这颗只想把你抱紧。太棒了，我觉得差不多他就会撑到我下播，没意外的话。有什么歌兰蔻灵魂感特惠可以当你女友吗？不是叫做可以做你女友吗？Google 嗨妞，谢谢 Gordon。 是做不是当。你总感到落寞沮丧，你总感到失望，对于人生未来总有太多迷惘。你总伪装自己不痛，你总想着成长，对于爱情害怕触碰，放弃挣扎。你看着我眼睛，你记着我声音，无畏风雨，别忘记还有我站在这里。我只想做你的太阳，你的太阳，在你的心里呀，在你的心底呀，不管是多远的远方，不要害怕我在身旁。想做你的太阳。太阳在你的心里呀，在你的心里呀，就算不能在你身旁，也要奋力为你而发光。可爱女人我不太熟哎。爱女人，可爱女人是什么？你总感到落寞沮丧，你总感到失望。恭喜徐阿北。总有太多迷茫。恶作剧是什么？有没有歌词提示一下？好耳熟。你总笑着逞强，害怕触碰，放弃挣扎。我可以挂睡播的话也挺好。微风雨，别忘记还有我站在。明天没有上课。这里，我只想做你的太阳，你的太阳，在你的心里呀，在你的心底呀，不管是多远的远方，不要害怕我在身旁。想做你的太阳，你的。太阳在你的心里呀，在你的心里呀，就在你身旁，奋力为你而发光。大学生啊，大学生不用上，我都快毕业了，没有不用每天上课。幸福就好。勾我只想做你的太阳，你的太阳。
样，在你的心里呀，在你的心里呀，不管是多远的远方。我没有学霸，就是为了奖学金，所以不让自己的成绩太差。在你的心里呀，但是我觉得我今年应该拿不了奖学金。全新免充，我是被动的，我不是聪明人，我是那种成绩考到之后就会立马忘记的人，所以我不能算是学霸。学霸是，对，我是被动的，我不是主动，主动的人才是学霸，他们会记得就是怎么去运用，而我只是为了考试。我觉得我没有很正啊，你要看一下饭拍照，我很不上相。我听见远方下课钟声响起，可是我没有听见你的声音，认真呼唤我姓名。爱上你的时候还不懂感情，离别了才觉得刻骨铭心，为什么没有发现遇见了你是生命最好的事情。我觉得不上相有一方面是因为我的五官没有那么立体，所以很多死角，但是因为你现场看的话，我可以找到我好看的角度去面向你们，然后你们因为我一直在动，所以人看的当下不会去注意一个人的缺点，因为呢每个人的五官都在动，你只会把一个，假如说像我的眼睛很有特点好了，你就会可能 focus 在我的眼睛，所以就不会去在意到我的其他缺点，但是镜面像那种照片或是什么就很容易就看到瑕疵在哪。那么近，那为我对抗世界的决定，那陪我淋的雨，一幕幕都是你一尘不染的真心。与你相遇好幸运，可我已失去为你泪流满面的权利，但愿在我看不到的天际，你张开了双翼，遇见你的注定，那会有多幸运。青春是段跌跌撞撞的旅行，拥有着后知后觉的是你给我勇气，让我能做回我自己。也许当时忙着微笑和哭泣，谢谢雨辰。天空中的雨辰，雨辰是吗？更理所当然的忘记，是谁风里雨里一直默默守护。我觉得有点唱累了，我们来吹陶笛好不好？我们来吹个陶笛度过剩下的时间。哦，我在找，在找歌。好，好，会不会太突然？心雨雨辰，辰心雨，心雨，太厉害了。好大声哦，好大声，好可怕，等一下哦。
有点害怕，过来一点好了。有点害怕。会有一种我不会。现在时间是22:00。不行，我不行，我要把它吹好一点都。怪怪的，我真的觉得连音应该不用吹耶。我觉得陶笛吹连音很糟，很难听哎。这首歌不行，这首歌不行，它太多连音了，我看不懂，它的谱好乱哦，它的，我觉得连音听起来不好听。我以为这首歌很简单，看一下有没有简单的歌，简单的歌。就他了，就他了。哎，这个是刚刚，我剩10%了。他在提醒我了。可以，可以，快了，快结束了。我相信他可以撑住的。比较简单的歌哦。比较简单的歌，我为什么一直插到小苹果？我先让它播好了。好像还不错的歌，不知道你们会不会喜欢，但我喜欢这首歌，但不知道吹不吹得出来。重点是他打不开。吓到我了，我差点要关机了我先念版好了，它是2%欸，拍谁啦大家，1、2、3、4、5，谢谢第五名的钟颖，谢谢第五名的钟颖，谢谢第四名的博成，我剩1%了，谢谢第三名的于志伟，谢谢第二名的呼应，还有
可能会关机，大家请。